刘慈欣《地球往事》系列第2部《黑暗森林》上部面壁者。破壁人2号小心翼翼地把新的金鱼放入了鱼缸。和伊文斯一样，他喜欢独处，但需要人类之外的其他生物陪伴。他常常对鲸鱼说话，就像对三体人说话那样。这两者都是他希望能在地球上长久生存的生命。这个时候，他的视网膜上又出现了质子的字幕。我最近一直在研究那本《3个王国的故事》，正如你所说，欺骗和诡计是一门艺术，就像蛇身上的花纹一样。我的主，您又谈到了蛇。蛇身上的花纹越美丽，它整体看上去就越可怕。我们以前对人类的逃亡不在意，只要他们不在太阳系中存在就可以。但现在，我们调整了计划，决定制止人类的逃亡，让思维完全不透明的敌人逃到宇宙中是非常危险的。你们有什么具体的方案吗？舰队已经调整了到达太阳系时的部署，将在柯伊伯带处从4个方向迂回，对太阳系形成包围态势。如果人类真要逃亡，那时已经来不及了。是这样，所以我们需要你们的帮助。ETO 的下一个使命将制止或者延缓人类的逃亡计划。破壁人2号微微一笑，接着说道：“我的主，其实在这个问题上，你们根本不需要担心，人类的大规模逃亡不会发生的。可是，即使在目前有限的技术发展空间里，人类也有可能造出世代飞船。逃亡的最大障碍不是技术，那会是国家之间的争端吗？这届特别联大也许能够解决这个问题。如果不能，发达国家完全有实力不顾发展中国家的反对，强行推行这个计划。逃亡的最大障碍也不是国家间的争端，那是什么？是人和人之间的争端，也就是谁走谁留的问题。这在我们看来不是个问题。我们最初也是这么想，但现在看来，这是一个不可能克服的障碍。能解释一下吗？虽然你们已经熟悉人类历史，但这可能仍然很难理解。谁走谁留，涉及了人类的基本价值观。这种价值观在过去的时代促进了人类社会的进步，但在这种终极灾难面前，它就是个陷阱。到现在为止，甚至连人类自己的大多数都没有意识到这个陷阱到底有多深。主，请你相信我的话，最终没有人能够跳出这个陷阱。